为什么进入机器学习前，你一定需要再学一次数学？因为 AI 的背后都是资料处理，处理资料则是靠数学与统计不断堆叠出来。大家好，我是保罗老师，曾经担任过半导体公司的 CIO 与 IT 的副总经理，也担任过资策会数位教育研究所资深总监，专长在深度神经网络、强化学习、自然语言处理等。机器学习中运作背后满是数学原理，你若只会套程式码，就不会懂得该如何应用数学逻辑设计出让电脑可以自动学习分析资料，获得规律，并利用规律对未知资料进行预测的演算法，那么整个机器学习的进程就会遇到阻碍。这不只是一门数学复习课，而是为你从基础数学中抽离出与机器学习直接关联的线性代数、矩阵、多元微积分、几率分布、统计等等数学命题，并利用实作验证完成训练，帮助你在进入机器学习前把必须用到的基础数学力一次贯穿。